亲手创造出来一个东西的时候的那种喜悦感，这种喜悦感透过买是买不来的。蓝染因为又分为蜡染、扎染还有形染这些种类，但是呢基本上都是一种物理防染，就是你把一个物体遮住它的材料，遮住它的布料以后，它就不会被染色了。所以在这个当中我们就可以用很多日常生活中用到的工具，比如说石头、针法、绳子，这些东西都可以为我们蓝染来提供素材。一般我会放在液体里面是大概持续5分钟，5分钟的时候就可以把它拿出来吸收氧气，然后厚一点的部分还需要在水里面进行按摩，让颜料充分的进去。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很有创造性的一个过程当中，我教了基本的概念，教了大概10种基本的技巧，但是他们可以从这种基本技巧当中有了概念以后啊，有些大胆的马上就会用到他自己的作品当中去做，所以他最后得出来的东西不是我教的，是他融合了几种技法，所以这当中的创造性我觉得是他们享受在里面的，他可能不知道，但是他已经在创造了。